Hello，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一下阿里绝活哥的对线与团战技巧。这里面我想大家有一些玩家，新玩家吧，也有可能部分的老玩家不知道阿里的一个被动。它的被动呢是你的技能命中对方以后，每命中一次就会叠加一层被动。当第3层被动的时候，可以对自己造成那个生命恢复40点的生命值恢复。如果在命中，就是说挂上，就是有了被动以后，3秒内能击杀对方的话，可以恢复80点的生命值。你看，它这里面就一个，就有一点点凯旋的那个味道了。像 Q 技能的话，它的 Q 往前释放的时候是造成魔法伤害，但它回来的时候是造成真实伤害。2技能就是释放技能以后，可以短暂的增加自己的移速，可以调整位置，然后会自动锁定对方英雄，没有对方英雄的话就会锁定在小兵身上。E 的话就是一个控制咯，就是魅惑嘛，这你们就肯定知道的了。像大招就是造成击杀或者助攻的时候，可以获得那个叠加层数，所以打团的时候你能精准的控制好，但是这个位移就很关键。而且升级以后的大招哈是可以增加移动的那个就是范围，位移的范围。这里的话应该是要进场直接收掉人头，对，打出电刑直接伤害爆炸。像因为这局的话还是那个宗师局嘛，就是应该是绝活哥打的单子好，所以看看他虐菜的那个过程，不一定每一次都说要那种高端局、质量局，总是会有一些兼容一些低段位的玩家，对不对？这里面就是基本上就是单方面的碾压了。像阿里哈，虽然说他这个版本有增强，但他的前期，特别是到中期的那个发力期还是没有那么快。左边的那个推荐出装，就是你发育正常的时候，你基本上前期有个鲁丁，然后再配合巫妖。你释放技能以后，平 A 出的魔法伤害，就是你补了中期的，就中前期的一个发力期。但这种就是说，如果说你被对面压制了，其实你可以选择第2件出个杀人书，就是怎么说呢？这就是对自己也得有一定自信哈。因为有杀人书的情况下，你可以用那个杀人书去弥补。然后第3件你千万不能做大帽，因为
因为做大帽的话，那你的生存能力肯定会变差。所以有杀人书的情况下，你第3件你就可以出个禅意，保证自己的那个生存率。然后你就能一直混着，就是说啊，拿着助攻，或者说捡1-2个人头，慢慢的，你就能把杀人书叠起来以后，你的伤害其实就差不多跟出了大帽差不多了。那边打野被抓了，狼人这个英雄打野真的太恶心了，只要他有节奏的话，这里面没办法，只能先把中路1塔推了，尽量把经济拿到手上。像这种情况就是有点你去抓人，然后你又没大招。第2点呢，那个狼人的话，他的回血你没有出重伤啊那些的话，你去弄他，去抓他，或者说去就2个人的话，他就很有可能会被反杀的。直接大招进塔，哦，被困了，那就直接安心推塔就好了。像法师的话，这整个大版本，因为这个僵尸守卫的那个50点法强真的是太加成太猛了，所以如果对方你有信心是吧，能排到眼的话，我建议就是说，所有的符文里面，那个呢符文天赋里面，中单法师选择这个僵尸守卫是最优选，因为当到中后期之后，你法师的那个加成真的就是已经快接近一个比半剑还厉害一点的加成。这里面故意引诱他们，这就是一个没有特别高分段的一个。如果说是高分段这样子，肯定对面是不会往上走，要么就是3个人同时扑上来打一整套，然后把你秒掉，就不可能会给你又说那种反扑的那种机会。看这一狼人就很离谱，这英雄。这算是葫芦娃救爷爷，一个一个送。像第4件左下角的那个第4件王冕的话，你也得看情况。如果对面爆发高，你就可以选择出王冕；如果说对面持续伤害高，那你必须得做一件切法典，就是捡大招 CD 那个。因为持续伤害高的话，你的王冕
你只是能保证一开始的那个伤害，但对方持续的话也是没什么太大效果，不如你有更早有一个大招做一个位移。这里面闪现1。这里面就直接抱团走中了。这个版本加强的话，其实对阿里加强确实蛮大的，特别是二技能的那个优化，就是当你那个平 A， 你开启二技能以后 ，W 技能，你平 A 的话是能提高那个阿离的那个 W 的范围距离，然后就是它的技能伤害提升 ，Q 技能的伤害。的一个提升。这一局的话就结束了，我们接着来看下一局的对线。这一局对线的话就是发条了，前期的话就没有像卡牌那么轻松，因为发条的前期的平 A 伤害确实在所有的中单里面前期算特别数一数二的了，因为它的被动是
增加魔法的额外伤害，然后对于同个单位平 A 的次数越多，叠加的伤害就越高。而且他带上征服者的话，那伤害就会叠满以后，那没几个中单可以跟他中路农前期平 A 的。这里面绝猴哥的话也只能通过那个被动，那不是被动，是电刑打一套伤害就撤。然后尽量用 Q 技能清兵线的情况下，对他进行一个骚扰。你看，无忧直接刚好三级的一个1，完全反杀。所以你看，其实如果也就绝猴哥对这个英雄的，是吧？操作那些比较有肌肉记忆。如果说是普通玩家，那你对跟那个发条打前期的话，不是很好打。不过这里还是优势啦，毕竟多吃一点经济。对方发条是没有人头经济的，比对面领先了一个法术鞋。所以对面只能是一件草鞋加一件草鞋出门。现在回去，他其实清完一波兵线，尽快清完一波兵线回去，把那个法术鞋吧给补出来，才更好的兑现。不然他的蓝量跟阿离是没办法那个的。但这里面绝猴哥应该也是知道自己的优势在哪里，一直压着对面，不让他回去。这里面看到对面打野了，往下走。这里大招没关系。梦魇来了，就狼人这英雄，搭配上那个发条的大招，它其实就像那个组合技。像梦魇也是可以跟发条搭配组合技的。这里面你可以看到，像玩阿离的话，对 Q 技技能 Q 的技能的那个距离把控，如果把控的好的话，就是在最远的位置上，立刻返回的话，能瞬间打出2段伤害，然后再靠那种怎么说呢？ Q 技能回来的那一下，你可以通过，比如说打团的时候可以通过大招来调整位置，让他刮到关键的 C 位的那个伤害。
这里有想闪现 E 的打算，但直接 E 中了。对面的走位比较马虎。像很多人为什么有一些像打野啊或者什么的话，选择上的话，有一些会选择先放弃掉，就是有火龙也不要，宁愿前期拿经济，这其实得看情况。像中路塔如果能破掉的话，打野是对入侵野区，我们去支援的话，因为塔也算是一个视野嘛，中路塔的视野是最广的，上下路的塔呢是确实能提供一定的视野，但作用肯定没有中路的一塔重要。这里面打了一个团，大招直接把技能全部规避掉了。然后说回刚刚，就是因为对面打野算是比较强势的，如果你能越早的把中路一塔破掉，那你像野区这边就可以慢慢的做入侵，比如说放眼位啊。可以放到左右蓝红 buff， 甚至队友支援的话，也可以不用顾虑，比如说在一塔位置的敌人，因为他们的支援肯定会更快。像阿离的大招的话 ，CD 比较长，所以一种就是出一件切切法典，另外一种就是你要尽量的靠 W， 你不要想着 W 是完全拿来打伤害的 ，W 其实是可以瞬间加提供移速，就有点像卡萨那种感觉。虽然说没有卡萨的进化 E 能引申这么好的效果，但有这么一点点的移速提升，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看这里，快到了，一个 W， 不要着急，那大招拉出来，那个 Q 的回声。控住，这里没有了技能，爆发是会差一点，但后面补上。现在像出了巫妖之握以后，它的那个续
伤害持续伤害的话就会提升很高。哦吼，一个 Q 抢到了一个龙。一个 E 控住一个 A， 然后等一个 Q。这机器人的 Q 还是挺准的，一个 E 一套打死。像现在的阿里，一个 E 控制到以后，一整套下去的话，对面基本上就残血，只要队友稍微补点伤害，就能把一个人杀掉。你看3级的 Q 的时候，他的那个伤害，还有他的那个位移范围就提升了很多。像这里面对面的中单就差距很大了。你看那个发条的，他的大招是基本上乱放的，他没有说配合着队友。如果说他能尽量的配合狼人做一个进场的话，其实像这边的阵容，绝活哥这边的阵容没有那么好打。所以有时候你们像玩发条，一定要去学会用就是发条的技能去配合队友。我不是说我的伤害就一定要自己打出来。哦，被抓到了，完了。机器人可以的，勾得很准，好几次的关键勾。这里面对面不敢出来，先把小龙拿掉。而且这个小龙是有那个
奖金战略点的。哼哼，永海空大了。这永恩其实遇到阿里应该是走了，因为经济这个永恩的经济不怎么样。线上的话，应该也是被那个诺手压着打的。对面经济也就打野，对面打野是核心。对面打野的话，只要抓不死人，或者说打不伤害的话，他们的团基本上就不好打了。这里面抓了个单，戴莱文又想打又不想打的。其实是像德莱文遇到阿里，除非经济很高哈，像遇到这种能突进的，基本上都是往回头走。除非自己有闪现，可以有那么个操作机会，没有的话就不要去触这种眉头，特别是对方又有梦魇这种阵容的，你还是落单，根本就支援不了。一个大，再一个 E 控住。这永恩就想着偷塔，但基本上是没什么大用处。这边回防是可以完全没做到的，就直接来拿龙了。拿完龙的话，基本上就吹库拉秀了，或者说再把兵线推一推，配合着那个远古龙双龙会。最稳妥，因为拿了双龙会的话，对面打野回血再能力再好也锁不了血。这里有大招，可以尝试着看能不能把永恩收掉。烫死了，这里一个 E 控回来，一个 Q 收掉。阿里有大招就不要吝啬自己的操作，一定要去勇敢操作。哼哼。这辅助被狼人啃的，还好有金身，不然也凉了。这里面就平推了。好，这一期就到这里，欢迎大家的观看。有什么想建议的，或者说有提议的东西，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观看，拜拜。